所有热爱恋爱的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 Maggie。 又累又沮丧，白天精神压力大，晚上睡前又觉得全身酸痛，睡不好，整天的思绪都静不下来，日也操夜也操，关键的时刻都睡不好，这些也是你的烦恼吗？当心，这可能是跟矿物质或者是微量元素摄取不够会有关哦。但是呢，不管是土壤贫瘠的关系，或者是我们过度的节食挑食，甚至是过度精致的饮食，都有可能让我们觉得好像有吃饱，但其实营养是处在一个不均衡的状况哦。天然素里竟然含有多种的维生素以及矿物质，钙、镁、锌、锰、铁、铜、硒铬，还有维生素 B1 B2 以及维生素 D， 这些把你常吃不够的维生素、营养素、矿物质全部都补起来，全面性的营养补给，帮助夜间的恢复。锌是胰岛素以及多种酵素的成分，它还可以帮助皮肤的健康，更可以维持能量还有糖类、蛋白质的正常代谢。钙镁则可以帮助入睡，好好放松，在我们睡觉的时候，同时也宠爱自己的身体。另外我们还添加了维生素 D， 它可以增进钙质的吸收，同时可以帮助骨骼以及牙齿的正常发育。升级版的素丽健更添加了维生素 B1 以及 B2， 维持神经系统的正常生理功能。运动或使用更可以有效帮助隔日的恢复，全球有超过80几种的运动项目运动员都是素丽健的爱用者哦。试喝看看素丽健的口感吧。喝起来是柠檬的味道，甜甜的，很像果汁。那这个里面的甜味呢，它是藉由甜菊叶所萃取出来的甜菊糖苷，不会对身体造成负担哦。利用专利技术 NTC 营养输送概念，可以结合各种营养素，让它们发挥协同作用，让身体所需要的营养在适当的时间输送到身体所需要的位置。早上一杯素丽活，睡前再搭配一杯素丽健，让我们的每一天都神采奕奕吧。